看到这个相片吼，种嘛真怀念的吼。嘿啊，恁遮个有真侪政府的官员拢会来呢，吼。这拢是来咱关心的啦，嘿来咱哦，伊当初那总统嘛有来呢，有啊李登辉总统嘛有来。哎，何是说这个？哦，这个珍宝店啊，这个不法的所啊，在。迄个卢秀莲副总统嘛有来呢。哦，哎，王金平啦。迄当初嘛少年的。哎，我上感谢就是这媒体吼，互我足济鼓励甲帮忙。安尼，嘿，真侪来访访问嘿的嘛。啊，互我安尼高考迄意气吼，搁安尼爬起来安尼，所以我无离开遮安尼。继续点这样咧做咧。啊，这加减做生意，啊嘛，加在咱媒体，尤其是咱公司呢，啊，一直拢来咱关心安尼。公司来几啊遍啊？足这边啊。安尼哦。足这边。伊即摆是足应该算讲真坚强、真乐观啊啦吼。感谢。因为他拄啊私底下就问讲啊，原来三个囡仔剩一个，啊，遮尔悲伤的代志对无？但是即摆嘛是，逐工拢足艰辛，甲好的物件甲做出来，啊，照顾咱遮游客。是啊。